海寅出道四年首办见面会，超紧张直接来12下伏地挺身。丁海寅首次举办粉丝见面会，狂喊紧张台上做起伏地挺身。图西林娱乐读者提供。2018年3月4日，因为电视剧《当你沉睡时》《机智牢房生活》人气翻涨的南韩演员丁海寅今四日在 TikTok 举办粉丝见面会，这也是他出道以来首次举办专场，在韩国还未体验就把处女秀献给台湾，所以从上台到访谈，丁海寅脸上清楚可见紧张神情，不但唱歌时声音频抖，也透露眼皮一直跳。接受主持人访问时，即使过了20分钟仍直喊，我到现在还是很紧张。随后就应大家要求现场做起伏的挺身，舒缓情绪。丁海寅身穿白衬衫牛仔裤登场，直说出道以来第一次举办粉丝见面会，第一场办就在台湾，觉得很新奇，我真的非常紧张。也自首表示，在演唱时有一点点走音，笑说自己真的内向又文静。活动6点开始进行20分钟，丁海寅仍直言好紧张，主持人建议他把紧张两字写在手掌吃下，他竟单纯的照做，逗趣模样惹得全场大叫。丁海寅粉丝见面会，图西林娱乐，2018年3月4日。